第一题，右图为振动一轻绳产生向右传播的周期波瞬间波形 ，A 点为绳上一点。试问下一瞬间 A 点的运动方向为何？老师上课讲过了，这种题目的解法有一个叫做照它的图形照描一遍，第二个就是所谓的看后面。我们现在向右边前进，后面就是左边，所以后面左边这里是向下的，所以 A 点呢就是向下运动。所以第一题问我们说，试问下一瞬间 A 点的运动方向为何？我们答案选的是 B， 向下。